元572年，北齐都城邺，后主诏曰：“赐咸阳王胡律光骏马一匹，明日游关，乘此马前往。”怀揣着嘉奖令的咸阳王胡律光进宫谢恩。宫殿内漆黑一片，已是不寻常的现象。就在宫门即将合上的那一刻，一个人影突然从后方窜出。就在2年前，咸阳王胡律光巧解宜阳被围的困局，阻止了北周试图吞并北齐的图谋。自此，胡律光成为了北齐的一道屏障。2年后，北周武帝亲政，宜阳之战，北齐主帅胡律光在宫殿之中遭遇暗杀，是什么原因使得齐后主痛下杀手？胡律光的惨死跟武帝于文邕是否有关？巍峨的皇族宫殿究竟掩盖了哪些不为人知的秘密？北周天和7年3月14日，北周都城长安，皇太后赤奴氏的含仁殿中，酒宴的所有准备工作就绪。皇太后正襟危坐，等待着一个大人物的到来。对于皇家宴会来说，各个器皿的使用摆放都是礼制规定的，丝毫差错，轻则杖责，重则处以极刑。然而就是在严谨的宫规约束下，一个毫不起眼的玉枕出现在了酒宴上，这也就意味着随时会有人为了此事受罚，甚至掉脑袋。更为严重的是，玉枕摆在了即将到来的大人物的位置上，一旁随侍的宫人早已挥汗如雨，思索着谁会是那个倒霉鬼。随着宫门的打开，两人一前一后步入大厅，亦步亦趋走在后面的竟然是北周武帝于文邕。很显然，走在前面的这位正是那位让所有人敬畏的大人物，他就是北周大冢宰于文护。于文护是北周太祖文皇帝于文泰之侄，受周太祖临终所托，成为于文家族的掌门人，或是西魏恭帝禅位，拥立于文泰嫡子于文觉建立北周，完成了于文家族从臣到君的华丽转身，给了整个家族至高无上的地位。无论北周皇帝如何更迭，于文护以摄政大臣的身份雄踞权力之巅。对于这样的家庭宴会，于文护很随意地坐在了右边的位置上，而作为一国之君的于文邕只能站立在左边。待于文护坐立之后，北周武帝于文邕急忙上前一步，亲自为大冢宰于文护斟酒。于文护旁若无人，端起酒杯与武帝于文邕一饮而尽。此时武帝于文邕煞有介事地盯了一下于文护的胸口，后退了几步，站在了原来的位置上。于是领悟圣意的大冢宰于文护放下酒杯，从怀中掏出了一本书籍，西周时期周成王撰写的戒酒文告酒告。殊不知，就是这样一份简简单单的酒告，在大周王朝即将掀起一场腥风血雨。宇文护接掌国政以来，手握重兵，排除异己，决断朝政，长久把持帝国的实际统治权。此时的他早已被权力蒙了心智，对皇权肆意挑衅，擅行废立，先后废杀西魏恭帝元阔、北周孝敏帝于文觉，毒杀北周明帝于文玉，3年之内连杀3帝。对权力的迷恋犹如一匹贪狼。自公元560年时，
于文护扶持于文泰第四子于文雍即位，称北周武帝。两位兄长的惨死让于文雍明白，面对于文护，要想活命，就得学会做一个合格的傀儡。于文雍在宫廷中见到于文护，须以家人之礼先行拜见。一国之君于文雍战战兢兢站立在一旁，看到于文雍唯唯诺诺的样子，于文护或许才满足了自己的虚荣心，真正彰显自己的威仪，仿佛告诉世人，谁才是真正的王者。此时的于文护浑然不知，执于手中的酒告等同于自己的一张死亡通知书。太后，为天降命，召我民为元嗣。就在于文护专注念着这份酒告之时，于文雍原本柔和的双眸已然露出了恶狼般的寒光。12年的傀儡生涯，隐忍成长的武帝于文雍就像一匹恶狼，要么就这样活下去，要么就是誓死的反扑。于文雍知道决定自己命运的一刻终于来了，12年的忍辱负重就是为了这一天。他猛然举起桌子上的玉枕，狠狠砸在了于文护的后脑上，一声闷哼，毫无防备的于文护轰然倒地。赤奴皇太后大惊失色，蜷缩在榻上。这个把持北周政权16年的权臣，企图吞噬皇权，结果被皇权所吞噬。于文雍大笑一声，拿起了梦寐以求的政权军事令牌，即刻下令捉拿于文护党羽。至此，嚣张庞大的于文护政权就这样土崩瓦解。刚过而立之年的武帝于文雍开始谋划着他的宏图霸业，小小的北周之地定然无法满足于文雍的胃口。12年的傀儡生涯教会了他两个字：隐忍。此时已经夺回政权的于文雍坐在金殿的龙椅之上，不时地望向北齐的方向出神。他在等，等另一个可以兵发北齐的讯号。那么这个讯号又是什么呢？宜阳是河南省境内一个普普通通的小城市，过往的人流和静谧的街巷显示着这里的忙碌与安宁。然而1000多年前，这里却是另一番景象。自公元564年北周与北齐两国第三次邙山会战之后，周齐双方一直呈僵持状态长达5年之久。公元569年8月，北周孔城发生内乱，北齐趁机而入，夺取了孔城。孔城之地的内乱给周齐边界的短暂和平画上了休止符。孔城依川，北依洛阳城，南接嵩县，东临登封，西望宜阳。作为洛阳、宜阳地处两国交界地段，因其地理位置的重要性，向来就是两国争夺的焦点。孔城之地易主，直接威胁着洛阳的安危。公元569年9月，此时大冢宰于文护牢牢地掌握着北周王朝核心政权。孔城内乱的消息传至北周都城长安，武帝于文雍在于文护的默许下，命齐国公于文宪带重兵10万围攻北齐边防重镇宜阳，直逼洛阳。自此，北周与北齐的争夺战又一次拉开序幕。公元569年12月，于文宪抵达宜阳后，在宜阳外围修筑了崇德等5城，切断洛阳与宜阳之间的交通线，粮道被断，宜阳陷入了空前的危机。于文宪围而不攻，一者不战而胜困死宜阳，再者围点打援
只要北齐援兵出动，周军就可以逸待劳，中途截杀。果然，北齐援兵出现了。公元570年1月，时任北齐太保、有射雕都督之称的胡律光，奉北齐后主高纬之命，领步骑30000救援宜阳。胡律光，他是北齐的一个著名的军事将领，他本人是一个高知族，他是一个北朝的一个少数民族。胡律光呢有一个美誉吧，叫做落雕都督。他这个落雕都督是怎么来的？他当时被高澄去狩猎，完了他一箭就把天上的一只大雕射下来，射下的时候而且是正中要害，高澄非常惊讶，所以就最后落了一个落雕都督的一个这样一个美誉。胡律光苦苦思索着应对之策，考虑到于文宪对宜阳围而不攻，定会在半路截杀北齐援军，周军严阵以待，兵力更是差距悬殊。胡律光明白，此时正面交锋无异于以卵击石。胡律光披甲执锐，身先士卒，亲自带领左右亲兵直冲周军阵型。周军没想到胡律光如此奸猾凶恶，心中早已有些慌乱。转瞬间，周军阵型已经被冲散，战场化作了屠宰场，2000多名周军士兵被杀，周军大败。看到自己布置的阵法竟然如此不堪一击，于文宪并没有以此消沉，他及时安抚将士，军心稍安，继续指挥着周军迎战。胡律光因为他本身是一个北方的少数民族高车族，大家知道当时南北朝时候北方的少数民族其实是以骑兵取胜的。胡律光的战法呢其实也有一个突出的特点，就是有一个突出的特点就是快，就是快。看似无招，实似有招，但他这个快，他的首先有一个前提，就是他必须有一支纪律严明、行动迅速、特别勇于冲锋的这样一支骑兵的队伍。有了这样一支骑兵的队伍之后呢，完了就可以他在很短的时间在敌方预料不到的情况下，完了去冲击对方，达到他的一个战略的目的。作为一方将才，在连遭失败的不利情况下，北周于文宪迅速恢复冷静。考虑到北齐太保胡律光的旌旗野战无敌，攻城却是木桶的短板，30000军队承受不了旷日持久的拉锯战。于文宪计上心头，快速收缩战线，大军退守崇德等50%，以退为守，化攻势为守势的战略初见成效。周书记载，于文宪素来善于谋略，多有计策，尤其擅长安抚驾驭部署，知人善任，冲锋陷阵，身先士卒。一时间胡律光遭遇劲敌，仅修筑了潼关、奉化2个城，打通了通往洛阳、宜阳的粮道，没有再突破的可能。胡律光索性据潼关与于文宪对峙，暂时缓解了宜阳危机，两国边境一时间突然平静了下来。宜阳地处周齐交界地带，紧邻洛阳城，战略意义不言而喻。此时的胡律光面对数倍差距的北周军队，只能智取，不能强攻。30000人的部队如何牵制100000人数的敌军？胡律光苦苦思索着战机，最终他的目光聚焦在了北周的汾州城。暴风雨前总是出奇的宁静，就在北周北齐两国君臣都在为宜阳暗舒一口气时，公元571年1月，胡律光突然撤围北上，带步骑30000来到汾北，在玉璧附近修筑了华谷、龙门2城，包围了北周的汾州州城定阳。胡律光扼住北周的咽喉要塞，此时的于文宪早已如鲠在喉，彻夜难眠。定阳如若失守，汾北必将危急。
汾河南岸的玉璧城是历代兵家必争之地。三面环山，易守难攻，如若失守，再取回可谓是难如登天。此时宜阳驻守兵力空虚，正是攻城的最佳时机。弃宜阳或丢汾北，鱼和熊掌该如何抉择？三月，于文宪从龙门渡黄河救援汾州城定阳，围魏救赵，胡律光机智地解除了宜阳被围的危机。至此，齐州两国在宜阳的战争也告一段落。胡律光英勇善战，机智地捕捉战机，3万军队成功牵制10万敌军，扭转了周齐两国的战场局势，使得北齐一步步掌握了战场的主动权，持续了一年的宜阳危机得到了缓解。然而，这一次的机智英勇非但没有换来嘉奖，反而胡律光陷入了猜疑和非议之中。公元572年4月，北齐都城夜，百声飞上天，明月照长安，高山不推自崩，湖树不复自树。一首儿歌打破了这里的沉寂，一夜间儿歌夜城上下无处不闻。宜阳之战结束后，把持朝政16年的大冢宰于文护就被他圈养了12年的小绵羊武帝于文邕所除。武帝亲政，北周在较短时间内得到了较快的发展，国力猛增，而与其对立的北齐后主高纬却日渐昏庸，听信重用奸佞小人，致使国政混乱，实力大为下降。宜阳之战成为双方国力的一道分水岭。此时的北周并不能轻举妄动，北齐大将胡律光如同于文邕的梦魇，使得伐齐之战永远在原地踏步。是时候想想别的办法了。很快，胡律光与北齐丞相不睦的消息让于文邕找到了突破口。这时，北周一员大将觐见武帝于文邕，献上了一条计策，两人不谋而合。不久，北齐的国都邺城就出现了这么一首儿歌。儿歌传到了北齐丞相祖挺的耳朵里，听完之后，祖挺苍老的面容露出了一丝让人不寒而栗的微笑。司马光在《资治通鉴》开篇就给小人做过定义，才胜德谓之小人，而且小人挟才以为恶者，恶意无不至矣。祖挺的人生无疑就是这句论述最为贴切的注脚。一个文武双全、才华横溢的才子，同时也是一个奸诈机巧、聚敛贪财的小人。历史上的丞相好坏各有千秋，然而这位祖丞相堪称第一，具有盗窃癖。祖廷呢，就可以说是一个层次比较高的小人。为什么这么讲呢？一方面，他才华横溢，文武双全。另一方面呢，他又投机取巧，陷害忠良，这是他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双重性。在牢房的时候，眼睛还被弄瞎。可以说这样一个就是双面性的这样的人物，在历史上恐怕也很难找出第二个来了，很难找出第二个来。胡律光忠勇无比，为人耿直，看不惯祖挺的小人作为，盲人入。国必破矣，多次与祖挺不和，自此结了怨。公元572年6月17日，刚刚回到邺城的胡律光忽然接到后主高纬的诏书，赐咸阳王胡律光骏马一匹，明日东山游观，乘此马一同前往。于是胡律光赶至宫中复旨，谁知进入大殿，漆黑的宫殿却空无一人。就在胡律光疑惑间，
后方突然窜出一道人影，一把将胡绿光拦腰抱住，想要把胡绿光扑倒在地。胡绿光多年练武，身强体壮，此人并未得逞，反而被胡绿光甩在了地上。回过神来的胡绿光定睛一看，居然是祖挺。看到祖挺的那一刻，胡绿光就已知晓了自己的命运。早在儿歌在北齐疯传时，丞相祖挺便上奏后主高伟，哭诉道：“胡绿光意图谋反，有儿歌为证。”百声飞上天，明月照长安，高山不推自崩，胡树不扶自树。十声等于一斗，十斗即一百声，等于一胡。百声暗指胡绿光的胡字。北齐王姓高，歌谣中的高山影射北齐王，胡树影射胡绿光。这两句歌谣的意思是说，胡绿光想要当皇帝，北齐将要垮台了。面对祖挺再三奏疏，多疑的后主高伟思虑到胡绿光多次违抗自己的旨意，胡绿家族在朝中的势力不容小觑，势必危及皇位。此时的后主杀机已动，为国征战换来的却是污蔑和迫害。如今的北齐早已不是一片净土，朝廷内的党争使整个国家随时面临着大厦将倾的危机，自己永远无法逃脱他的纠缠。此时的胡绿光心灰意冷，他的希望落空了。祖挺一个箭步上去，顺手拿起了伴随胡绿光征战一生的武器——弓，将弓弦勒在了早已不做丝毫抵抗的胡绿光脖子上。随后，其后主高伟以谋反罪将胡绿家族满门抄斩，抄查其家产，只搜得15张弓、宴会涉猎用的100支箭和7口背刀。官至左丞相，竟然两袖清风，清贫如斯。祖挺陷害胡绿光这件事情，对他的子孙也是遗憾很深的。祖挺有一个儿子，叫做祖君言，当时他本身也是很有才华的，有人想给他推荐给他，到隋文帝杨坚那里去做官。但是杨坚听到这个事情的时候，问给他推荐祖君言这个人是不是当时用这个歌谣陷害胡绿光这个人的儿子。那个人推荐的人说是他。当时杨坚就明确表态说，这样的人我肯定不会去用他的。后主高伟如此自毁栋梁，北齐朝野无不扼腕痛哭。这个王朝再也找不出像样的忠臣能将了，他们的心凉了。有人哭，当然会有人笑。公元572年6月17日，也就是于文护死后3个月，北齐大将胡绿光因儿歌被后主高伟诱杀于宫中的消息传来，焦急等待了数月的北周武帝于文邕长舒一口气。胡绿光的死使得处在内忧外患的北齐帝国再无将可用，无人可使。伐齐之日即将到来，面对即将到来的强劲对手，其后主高伟又该如何保存北齐的基业？而武帝于文邕又是否能够实现他的宏图霸业呢？